大新闻现场带您关心台风最新消息，那就是现在杨柳台风快速进逼台湾。今天清晨5点半已经发布了海上警报，下午2点半海陆警齐发。但是这个小钢炮杨柳呢，目前还在持续增强长胖中，现在已经来到了中台。最新傍晚5点半，气象署的陆上警报范围也扩大，包括了花东、南投以及彰化、云林、嘉义跟南高屏9个县市都入列。而且气象专家预估，有可能呢，明天中午左右会在台东附近登陆，而且是由嘉义来出海。尤其今天晚上开始，花东有可能就出现间歇的雨势。周三清晨暴风圈会触陆，而且周三大约明天中午前后呢，中心就会登陆台湾。但它走得很快，有可能12小时快闪。但提醒您，就在明天，就是全台风雨最明显的时刻。杨柳台风直扑台湾，来到宜兰海边，还是有很多的冲浪客跃跃欲试，但越晚浪越大。现在气象署也已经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针对今年第11号台风杨柳，发布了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，我们在未来24小时，台风的暴风圈将会逐渐影响到我们的近海以及陆地。目前杨柳台风速度持续加快，各国预测路径都是从台东登陆，时间点预计在13号中午，而出海时间大约在傍晚从嘉义出去。我们明天一整天是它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，甚至到了14号的清晨，在金门以及澎湖也会受到它的影响。提醒明天到14号的清晨这段期间，大家都要多加留意这个台风所带来的强风豪雨的威胁。根据气象署6小时降雨预测趋势，8月13号清晨到上午，东半部嘉义以南会有阵雨或雷雨；上午到下午，中部以北开始会有局部雨，东半部嘉义以南有雷雨或阵雨；下午到晚间最剧烈，嘉义以南雨量超惊人，全都紫爆，会有将近300毫米雨量。但好消息是，杨柳台风远离之后，并未引进显著的西南气流。气象专家林德恩就表示，杨柳是个豪爽、干脆不拖泥带水的台风。3立新闻综合报道。但每当台风逼近，很多人都在看到底这县市会不会放台风假呢？根据目前气象专家最新研判，随着台风的路径偏南，气象署的最新预报显示，明天达到了停班课标准的县市，包括了花东地区、屏东以及嘉义县、高雄的山区。但是其中我们看到，对于放假的态度看起来是南北两样情。因为在嘉义南部人就有人说，7月他们放了太多台风假，实在放到怕了，希望风雨真的不要来。但很多北部人想放假的心情可能落空了，因为看一看这个暴风侵袭的几率，包括了北北基桃4个县市，看起来被侵袭的几率都不到20%，反倒是看起来稳定被侵袭的90%有几率的台东县府，傍晚已经抢先宣布，明天确定停班课。杨柳台风逼近台湾，民众也关心会不会放台风假。我不想要放台风假。为什么？这7月已经放太多假了。对啊，生活已经都很难过了。我觉得嘉义已经够多台风假了，觉得要让那个台风赶快过去，它最好是赶快南移。南部民众连日灾情，现在放假放到怕，希望回归正常生活。但目前杨柳台风由东往西，路径偏南，后续外围环流恐怕影响台湾东部和中南部山区。降水预测图有4地呈现紫爆，花莲、台东、高雄、屏东都要留意强风豪雨，台风假的几率相当大。有的地方风雨真的很大了，它有的地方又无风无雨了，这我们就没办法判断了。看看气象署120小时台风暴风圈侵袭几率，全台共有9个地区暴风侵袭率超过90%，其他地区像是北北基桃，暴风圈侵袭几率则是只有7%到10%左右。目前看起来北部地区不在它7级暴风圈范围之内。根据北市气象团队评估，杨柳台风云系多集中南侧，对台北市影响，预估雨量不到大雨等级，而风力平地也预估8到9级，台风假几率低。希望放啊，不想上班了。有放没放都没关系，我是业务，所以说没有差。但是我觉得有机会会放。
对，我看这个天气，我觉得应该会放假。对一般民众来说，当然是想放假啦。也有民众涌入台北市长蒋万安的脸书留言：台北不考虑放假吗？全台一命，风会很大耶。但也有民众说，蒋市长好，希望你有 guts， 未达停班停课标准，不要乱放台风假。这一次台风迎风面宜兰以南地区将是重点，台中以北地区伤害较低，不过台风路径还有变数，都得持续观察。三新闻纵导看到这杨柳高速铺台，台东已经确定明天停班课。我们的专业气象主播嘉伟也来到现场，让我们关心这一次台风到底哪一些区域需要特别注意。嘉伟，请说。好的，各位观众朋友晚安。马上来关心呢，这个杨柳台风啊，目前它剩下最后1里路，只有最后短短的500公里，但偏偏它走的这一条路呢，这海面上的大气环境非常有适合它逐渐在增强，目前都已经来到一个中度台风，未来最后的500公里，刚刚提到它还有机会挑战呢中度台风的中段班。好，目前尤其从颜色来看呢，红色的这个强对流不断的激发出来，因为过去呢它是一个头轻脚重的一个台风，这整个结构来的比较不对称，但是因为呢现在高压的影响啊，把它持续往南边压，现在呢重新整个结构变得越来越扎实，明天的上午将会以它最巅峰的强度呢直接撞进台东，因此呢它接下来明天的一整天啊，全台其实呢都是一个警戒的范围。目前要提醒大家的，尤其呢在花莲跟台东啊，目前看到它除了有7级风半径呢，这10级风半径也已经长出来了，因此呢估计啊它在最新碰触到台风眼要接触的时候，包含了在台东的沿岸、绿岛、兰屿，甚至不排除出现14到16级的强阵风。好，下一张图表我们再来看看呢最新的警报单啊，在刚刚最新一报呢，路上的警戒范围从原本的高雄呢跟屏东，现在整个已经往北边来扩了。在彰化以及南投以南呢，12个县市现在全部都纳入了。那么过去短短的几个小时呢，它最大的变化包含它的速度啊，稍稍的变慢，从25转28公里。而目前呢，因为它方向整个在转变啊，尤其呢，它渡过了这个比较高温的海域之后呢，未来整个北偏之后啊，它涵盖的范围就会变得越来越大。目前看起来，它通过台湾，如果以目前的路径来看的话，在苗栗以南都可能碰到7级暴风半径。而气象署说的更白，他们认为呢，目前从预测的资料，在云林以南呢，以及在这个花莲、台东、南投这11个县市是符合停班课的标准。不过最后要等到今天晚间8点过后呢，县市呢会再开会来做最后的决定。目前最大风速呢从30已经来到了33，不排除在接近台湾的时候要挑战中段班，会来到40公尺，因此呢，瞬间的阵风就会挑战14到16级。这些地方会感受到的，就包含了在台东的沿岸以及呢恒春半岛。另外，7级暴风半径虽然现在只维持在120公里，接下来在接近台湾的时候，再陆续长胖，会变成150公里。尤其呢，它从台东这个地方登陆啊，它的速度非常快，中央山脉要破坏它的程度有限。即使它在出海之后，它依旧维持在一个中度台风，要等到呢要登陆中国的时候才会减轻变成轻度台风。好，下一张图表来看看，今天其实很多观众朋友还觉得天气还蛮热的，因为刚刚讲到它的结构基本上比较类似一个小钢炮，它的主结构里头呢150公里风强雨骤，但是偏偏外围环流呢范围来的比较小，因此现在看到外围环流已经陆续在发展，距离台湾的东海岸还有200公里，什么时候碰到呢？今天晚间包括了基隆北海岸、宜兰、花莲、台东、恒春半岛，今天晚间睡觉的时候雨呢就会一阵一阵的开始出现，而真正风强雨骤的时候就是在早上7点钟，台东跟花莲暴风半径开始碰触，那么在接近中午的时候呢，登陆到了这个陆地，那么越过了这个中央山脉，另外一个主要的摇滚区就变成迎风面嘉义以南，尤其呢在高雄跟屏东的山区，这些地方完全没有地形的屏障，将会是风强雨骤，而嘉义以南的沿海地区也不排除出现了14级的强阵风。而目前为止大家都没有提到北部，即使呢是距离台风最远的，但是因为受到地形的影响啊，包括了桃园以北以及宜兰，也都不排除有机会出现8到10级的强阵风。下张图表我们再来看看主要的雨势的影响啊。今天呢刚刚提到了，虽然主要呢都在山区的午后雷阵雨，今天深夜开始，基隆北海岸、宜兰、花莲、台东以及恒春半岛就会陆续出现了雨势，而主要重中之重，它非常
干净利落。礼拜3开始呢，最要首当其冲的就是花莲、台东以及嘉义以南的山区，不排除都有豪雨以上，甚至来到了大豪雨等级。而第2个等级呢，就是在嘉义以南的平地，也不排除来到大雨甚至局部豪雨发生的几率。以上呢是这一节的台风快报，我们再把时间交还给文一。但这当街打闹会不会过了头，吓坏一堆人呢？原来是新北市土城日前有民众直击一个双载骑士停等红灯的时候，后座的乘客竟然徒手猛殴前方的骑士，甚至还用他的手去勒住对方的脖子，一度造成了骑士昏厥倒地。虽然远警赶到现场的时候，双方已经离开，事后调出了监视器调查，发现被打的骑士昏迷清醒之后，竟然还装作没事一样，两个人一起把车骑走。后来一查才知道，原来两个人是同学。他们说经常这样打打闹闹，常常爆发口角，但是互不提告。不过已经引发了社会关注，甚至外界忧心，仍被依涉违法函送法办。双载机车停等红灯，怎料后座的乘客却突然暴怒，一手掐住骑士的脖子，另一手不断挥拳，骑士整个人软趴趴昏厥倒地，但动手的乘客却很淡定，先把机车牵到路边，接着再回头把对方拖到路旁，连安全帽、鞋子都掉了。目击民众吓到，赶紧报警。冲突发生地点就在土城沿河路跟金城路的交叉口，可以看到两旁正在做捷运的新建工程，车流量是相当的大。警方第一时间到场，两人已离开。调监视器后发现，被打的骑士昏迷后又清醒，和对方一起把机车牵走。看起来若无其事，只是冲突到底为何发生？现在就是自己在路上都要再小心一点。对，怎么会这样打他昏倒下去？我觉得不可能这样。警方调阅监视器找到两人，30岁的杨姓男子到案后表示，他和动手的刘姓嫌犯其实是国中同学，认识10多年。兄弟间为了谁挺谁，到底挺不挺，爆发口角。先是被徒手殴打4次，再遭勒颈，一度失去意识。但即便被当成沙包打到差点送命，杨姓男子还是选择原谅老同学，不追究。不过当街施暴，警方可没放过。杨男目前暂不提告，本分局依涉违法送办。在母亲的陪同下，杨姓男子做完笔录后快步离去。因为在路上这样蛮危险的啦，当下状况是怎么样？至于为何起口角，不愿多谈。不过看看当时行车记录器拍下的画面，当街惨遭勒脖痛殴，友谊小船说翻就翻，背后是否另有隐情，恐怕只有双方当事人最清楚。3立新闻节目陈玉报道。而直击大现场带您看远景干嘛着急破窗呢？原来是新北市一名粗心的妈妈，竟然把小朋友反锁在自己的100万名车里。妈妈第一时间急得报警，远警到场火速决定砸窗救人。即便小朋友没有大碍，但警方的手部被割伤。画面中可以看到一群人焦急地围在轿车前。原来新北市一名粗心的妈妈下车时不小心将车钥匙留在车上，1岁多的小朋友遭到反锁。当时天气酷热，密闭的车内温度更高，情况相当危急。远警获报后到场协助破窗，成功化解危机。来看一下当时画面。根据了解，9号上午9点多，一名妈妈带着一家人到市场买菜，但粗心的她却将钥匙放在车上，忘了后座的孩子，导致孩子被关在车内。当时室外温度逼近32度，小朋友被锁在安全座椅上，不断哭闹。焦急的妈妈打给警方求援，而警方到场后发现这辆进口轿车要价不菲，新车价高达700多万。但顾及小孩安全，经过妈妈同意后，直接砸破车窗，成功将小孩救出。所幸孩子健康状况相当良好，不过远警因为砸窗手部被玻璃割伤，经过包扎后没有大碍，结束一场虚惊。但主家人，您看有没有搞错？这暴冲肇逃竟然把人家的桌子都带走。原来是今天下午，台中的中华路夜市发生了一起暴冲意外，有男子开车撞毁了小吃摊，不但撞毁了2个摊子，还把摊位的桌子卡在车头上，直接载走，肇事逃逸。下午3、4点的时候，台中中华路夜市还没有开始摆摊，突然传出了巨响，吓坏众人。原来是一台轿车行驶途中，它突然偏离了车道，撞击路边的小吃摊车哦。那么可以看到那个招牌还有摊车呢，是统统被撞毁。不过更离谱的是，男驾驶下车之后，先是想徒手搬移卡在车头前的这个招牌，接着又把人家的生财工具撞毁撞烂之后，还打算逃离现场。那个摊贩就是每天会来摆摊吗？还没出摊就对了。
对，没有，他今天特别没有出来，他原本3点多就来了。对啊，来了3台，完了就把他载走。对，就把他带走，看起来是蛮醉的。这起冲撞小吃摊意外发生在12号下午3、4点，当时还没有到这个夜市推出摊车摆摊的时间。一名男子开车冲撞药炖排骨还有面食的摊车之后呢，车头是卡了一张桌子，他最后竟然是直接把桌子给外带了。他车子还卡东西，然后他要开走了，傻眼呢！不是这个太扯了吧？卡着庞然大物直接开走，不过巨大的撞击声当时早就引起了辖区巡逻的警方注意，急起直追。那么他逃了200公尺之后就被远警给逮捕，男驾驶的酒测值是高达了0.91，现在已经被带回派出所。但令人吓一跳，这沙虫怎么变烧屋呢？原来今天接近中午，台中发生了一起离奇的住宅火警意外。当时58岁的蔡姓男子发现房间里有虫子，竟然异想天开，先喷了杀虫剂，再搭配打火机喷火来烧虫。没有想到虫没有烧到，反倒先引燃了屋内的杂物，火烧自家，还一度受困阳台求救。后来被救下来之后，以公共危险罪移送法办。消防车紧急到场，民宅冒出阵阵浓烟，还有人受困在透天厝的2楼。嘣一声，嘣一声了后吼，厝边隔壁人走出来看，看那烟直接照出来啊！是从那个窗户那边整个烟冒出来，非常的大，那应该是有东西在闷烧。频频冒出浓烟，消防弟兄紧急架梯抢救，幸好火势立即遭到扑灭。受困的58岁蔡姓男子也顺利救出，只是为何会造成住宅火警，竟然是为了抑制昆虫。他拿杀虫剂在房间里面在喷那个昆虫。然后不小心，他又使用打火机把那个旁边的杂物给引燃了，造成这个火灾这样子。警方调查，这名蔡姓男子是屋主的弟弟，在2楼房间发现有虫，为了要消灭它，竟然用杀虫剂加上打火机火攻灭虫，结果反而引燃杂物，自己灭火不成，受困躲在阳台。那有机溶剂经过加压之后，在这个喷雾罐里面，那我们轻松的可以按下去，让里面的杀虫剂喷出来。但是呢，里面含有大量的有机溶剂，所以当我们拿火去点它的时候，会造成前面有喷着火出来的一个形状。由于这名蔡姓男子失手引发火势，也被警方带回派出所制作笔录，并依公共危险罪函送台中地检署侦办。3立新闻叶新维赖营 SNG 小组台中报道。